国家主席习近平九号下午在人民大会堂东门外广场举行仪式，欢迎密克罗尼西亚联邦总统维斯利·西米纳对我国进行国事访问。习近平主席夫人彭丽媛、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外事工作委员会办公室主任王毅等出席欢迎仪式。陪同西米纳访华的有总统夫人、外交部部长、资源和发展部部长等。军乐团奏密中两国国歌，鸣礼炮二十一响。西米纳在习近平陪同下检阅中国人民解放军仪仗队。两国元首回到检阅台观看仪仗队分列式。西米纳是应习近平的邀请对我国进行国事访问的。欢迎仪式后，习近平主席同西米纳总统举行会谈。习近平指出，今年是中密建交35周年，两国始终相互尊重、平等相待，友好合作、互利共赢，增进了两国人民福祉。中方支持密方维护国家主权和独立，走符合本国国情的发展道路，振兴经济和改善民生。中方愿同密方一道，以两国建交35周年为新起点，保持各层级交流对话，加强各领域互利合作，推动中密关系迈上新台阶。双方要坚守两国全面战略伙伴关系的政治定位，坚持互利共赢、共同发展的合作基调，加快推进共建一带一路合作，加强基础设施项目合作，密切文化、卫生、教育、地方等人文交流。欢迎更多密克罗尼西亚联邦青年来华深造，中国地方送医上岛、送戏下海等项目深受密联邦民众欢迎，双方可以开展更多类似项目。中方愿在南南合作框架内向密方提供应对气候变化援助、开展能力建设培训，加强在联合国、太平洋岛国论坛等多边框架内协调配合，共同践行多边主义，维护公道正义。西米纳表示，密克罗尼西亚联邦和中国建交以来，两国始终坚持相互尊重、平等相待、互不干涉内政等基本原则，双边关系取得长足发展。密克罗尼西亚联邦坚定恪守一个中国原则，认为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是代表全中国的唯一合法政府，台湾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习近平主席提出的全球发展倡议、全球安全倡议、全球文明倡议，对帮助发展中国家实现共同发展、促进世界和平稳定繁荣具有重要意义。感谢中方长期以来为密克罗尼西亚联邦等太平洋岛国经济社会发展提供宝贵帮助。会谈后，两国元首共同见证签署关于共建一带一路、绿色发展、农业、医疗卫生、基础设施、发展合作等领域多项双边合作文件。双方将发表中华人民共和国和密克罗尼西亚联邦联合声明。当晚，习近平和彭丽媛在人民大会堂金色大厅为西米纳夫妇举行欢迎宴会。